学 IT 拿高薪就来千锋教育，高品质全程面授教学，零元入学，两周免费试听。这节课我们继续来学习 Action 的第八课啊，怎么样在 Action 中打开链接？熟悉一下 Action 打开链接的有好几种类型的方式，还有包括怎么去关闭窗口。一定要去真正去理解打开链接的这一个交互的动作。好，我们现在开始来学习吧。啊，进入页面了以后，我做了一个简单的一个案例啊。那例如说，像我们在手机一般会有一个启动页，进入了启动页以后，一般会有一个跳转页面。那我们在跳转这个地方建立一个链接，点击跳转，或者我们是在全屏的地方。那打比方，像跳转这个地方，相对于来说，它点击的范围特别的小。如果是在手机上，这个点击的范围不是很方便。我们可以干嘛呢？就是整个页面的一个做全部的一个跳转，而不是点某一个物体的做一个跳转。那怎么样去制作呢？我们可以在热区之中选择，那可以给它做一个全局的热区，做个特别大的一个热区。这样我在屏幕的任何一个地方，我去点击的时候，它其实都可以进行一个跳转。那在鼠标进行单击的时候，那也可以理解为，如果是在手机上，我们是手指进行单击的时候，鼠标单击时，我们打开一个链接，打开到哪？从启动页，我们应该是进入一个什么呀？登录页面，对吧？就是双击鼠标用力，看到没有？双击鼠标的这一个属性页面的这个用力啊，双击它，然后我们就可以在这个地方打开链接。它就会在这个动作里边给你建立一个新的一个动作，你在动作之中进行一个编辑，例如说我们打开登录的这个页面，注意我们是在当前窗口中进行打开，确定。那这样的话，我们就进行了一个页面的一个跳转，这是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打开，我们可以预览一下。点击预览，我们可以看到刚才我们做的那个动作啊，在 Edit 这个启动的这个页面之中，在任意的地方我们点击一下。我们可以看到页面的一个跳转，注意啊，在这个的页面跳转中，我们回到这个页面，它是没有开启新的页面的，我们把这个先关掉啊，我们只有一个页面，现在只有当前一个的页面窗口，我们回来就仔细观察一下，在替换掉了原有的这一个页面的名字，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啊，替换掉了原有的那个名字，那我们回到Action 里面再去看一下，如果我们把它这个当前窗口打开，改为新窗口，确定。那我们再预览一次，关掉刚才的。那我们现在再进行，看到没有？我们这一次进行的一个点击页面，它是在一个新的窗口，可以看到这是两个窗口的切换啊，这就是新窗口的打开方式啊，这就是新窗口的打开方式。然后我们再可以看到第三个，如果是我们在这个打开新窗口之中，还有第三个是弹出窗口，在哪个地方弹出窗口呢？那我们在这个地方，例如说我从登录页，我先不在这里看啊，我们回过来再继续往下做一下啊，我们回到当前的窗口进行一个打开，然后进行到首页的时候，进行到登录页的时候，我们输入密码，输入手机号输入密码，然后登录以后，我们双击啊。打开哪个呢？打开首页。在首页之中，注意看一下，这里有一个编号一，看到没有？就表示这个整个页面之中只有这个地方有一个动作。那我们再回到首页，再去看一下，在这个的时候，我们可以给它做一个设定，例如说你手指在这个地方，我本来是想打开这个热门的一个电影，那我在这里给它做一个第一次的一个触发，例如说你是新的一个用户进来第一次触发的时候，在没有开启推送的情况下，我们给他打开一个推送的一个窗口，就跟鼠标单击时啊，打开链接，打开哪呢？打开弹出的一个窗口，在哪？在这里有一个命令弹出窗口啊，这样去确定一下。然后我们弹出窗口，注意还有个宽高，我们现在先不改变，看一下它默认宽高情况下会出现什么样的一个情况。那我们再预览一下。那在这个地方啊，我们可以回到从首页开始啊，我们从首页开始，那我们任意的页面跳转，跳转到登录页面，再从登录跳转到哪呀？跳转到你的首页。
那我们点击一下这个地方的时候，它就会给一个弹出窗口的一个打开啊，这就是你看它自动会在上边一个弹出窗口，然后看到这里有多余出来的，你可以抠着这个地方的大小去改变一下，我们把它的页面的大小可以稍微的去进行一个调整。那我们打开，再记得是在闪电符号的这个最后一个行进行一个弹出，我们来修改一下它的数值。再预览一次，那这回就差不多了啊，也不用特别的精准啊，能够看得合适差不多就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怎么去关闭窗口，在这里我们是不是已经把窗口关闭了？你肯定不能这样去关闭啊，对吧？那我们回来再看一下，在弹出窗口的时候，我们怎么去给它关闭呢？例如说。同样的，一个是点击这里，第二个呢，就给它一个适当的一个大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热区，我们给它做一个大热区。那在这里，如果是去开启的话，我们应该是在这个地方应该是跳转到设置页面。那如果是在这个地方我们点击的话，应该是一个关闭，那就鼠标单击10啊，在这里有一个关闭窗口，看到没有？关闭当前窗口，确定 OK。那我们再预览一下，看一下，那。在首页点击它弹出，然后我们随便点一下它啊，当前窗口一个关闭，这就是关闭窗口的一个使用。关闭窗口的使用一定是建立在有弹出窗口的情况下，所以我们的前提条件是我们在上一张这个地方的页面做了一个弹出窗口，才会有下一个弹出窗口的关闭窗口，关闭当前窗口。就是如果你没有弹出窗口的情况下，是不会去使用关闭当前窗口这一个命令的啊。这个地方是我们重点需要关注和需要特别注意的一个交互啊，一定有弹出的情况下才会有关闭当前窗口。好，今天我们学习了打开链接，怎么打开新的窗口，怎么做弹出窗口，怎么关闭窗口。那今天的学习就已经到这里了如果需要进一步的学习，我们去 UI 的千锋的 UI 学习营6098-06985，谢谢大家。